Hello，大家好，我是耗子哥。哇，虽然说春天到了啊，但是这两天特别冷，就是外面刮着下那种大风大雨的感觉，不像春天一样。就樱花吧，好不容易开了一周，结果呢，这一周7天有3天、3、4天是下雨刮风，所以樱花落满地啊。不过也很美啊。这两天呢，我也早上起来去散步的时候，也拍了一些樱花的一些视频上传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哎呀，今天呢，跟大家闲聊一会儿，闲聊什么呢？闲聊一下我最近养成的一个好的生活习惯吧。最近啊，就从上上周开始吧，就开始想做那个短视频。刚好呢，我又去换了部手机，那个以前的老手机根本就没法拍，又去换了一个新的手机。换的是 OPPO 的手机啊，还挺好用的，就是日本这边最便宜的这一款5G 的手机，用这个，我发现这个特别好用，它跟那个油管啊都是绑定的，然后呢，你只要拍一些短视频的话，马上就能编辑就能发送。然后呢，我就养成了这么个习惯，就每天早上啊就出去散步，然后呢看到一些美好的风景啊，就觉得特别好玩，就拍下来，就录个10几秒到20秒左右的一个短视频嘛，然后呢，就放到手机里面啊，会存一些，然后呢每天的早上起来呢就会发一个，每天只发一个，然后呢非常好玩。我发现啊，有了这个习惯以后啊，我发现生活变得很美好了。为什么呢？首先第一个呀，我突然发现啊，我身边的大自然啊，竟然有各种各样的变化，各种各样好玩的地方。就比如说这几天春天来的时候嘛，首先樱花开了，是不是？桃花也开了，然后水仙花也开了，那一路上的风景啊特别漂亮。然后我就开始去观察，去思考。怎么去把这个美景拍下来，从一个细微的角度拍下来，把那种美丽的风景啊，还有神韵啊，能不能拍下来，这是我开始去尝试的一个拍摄的一个手法，然后发现特别好玩。有时候你能拍到一些特别让自己就出乎意料的一些美好的景象，就比如说上次我刚好路过一块空地啊，那个空地啊是一个那空地就那一天突然长了好多蒲公英，特别漂亮，就是有黄色的蒲公英的花，还有那些蒲公英的种子，就一颗一颗的就立在那个地上，就跟各种小花小草在一起啊，夹杂着，特别美丽，而且给人一种特别神奇的感觉，就像个魔法一样，就感觉大自然真的是一个魔法啊，能怪把这么一块荒凉的地方变得特别的漂亮，特别的美丽。我为此还拍了一个5分钟左右的视频，然后呢还给他写了一首歌，这种叫《蒲公英的种子》好美啊！我觉得大自然真的是好神奇。就是说我自从拍了这个短视频以后啊，我这个短视频的主题啊，主要就是记录这种大自然的变化，然后里面那些小的一些景色，然后呢，从这里面呢，我就发现啊，我以前看不到那些大自然的美好啊，就我可以看得越来越仔细了。以前可能就看个大概，走马观花一样。但现在一旦我在思考的去拍一个短视频以后啊，我就发现，原来大自然的细节是这么的美。再举个例子吧，就比如说上次我去公园拍那个樱花，然后在散步的时候，发现樱花树上面好多小鸟，它们在花丛里面飞来飞去，然后它们在吃那个花里面的蜜或者种子，就特别欢快，它们的叫声。我就观察里面一只鸟，就拍了一个短视频，然后那个小鸟倒挂在树枝上面，然后在吃里面的花的种子，还是那个花蜜，而且觉得特别美好。然后拍了以后就20多秒钟嘛，然后就发送到油管上去。
哎，看的人还蛮多的，就差不多1000、2000的流量嘛。当时我还有很多人点赞，我就觉得特别开心。当然我拍这个短视频啊，也不是为了那个什么，就是为了单纯的好玩，让自己养成这样的一个好的习惯，就是呢可以自己更加好的、更加认真的、仔细的去观察这个我身边的大自然的环境，然后发现里面特别多的美好。就是以前我活了这么多年以来啊，从来没有好好的去观察过大自然，包括了天上的云啊，天上的云朵特别美。我每天下午嘛，下完班以后就会带着孩子、老婆去附近的超市，大概走个2、3公里一个地方一个超市去买菜。路上呢都是穿过田地啊那种地方，然后的话那个时候非常开阔，很能看到那个夕阳的景色，夕阳啊、云朵呀，还有那种甚至包括今天下大雨、刮大风的那种景色都特别美。然后呢，有些人还在那里有一条大马路嘛，那马路还没有开通，所以很多小孩子在那里玩呀，在那里练习那个什么滑板呀，我都能拍下来。而且那个云朵特别美，就就能远远的看到一个城市在那里，然后有车来车往，然后呢车水马龙，然后上面一个夕阳，一些晚霞，那个场景特别的壮观，特别的美好，既具有人间烟火气息，同时呢又具有大自然那种包罗万象的那种气象。哇，看的人真是心旷神怡。所以呢，我就拍下来，就那么几十秒钟拍下来，然后我发上去。反正我自己觉得特别开心，特别感动。我发现我在我的人生中又找到一个新的爱好，虽然是非常小、非常小的一个爱好，但是我要每天去做一下，每天去做一下，就当做一种雅兴一样去玩它，就觉得特别开心。然后呢，在我的带动之下，我老婆也跟我一起拍了，就是她其实的观察更细腻啊，她的观察更细腻，她能拍到一些特别美的，而且，比如说有一只小虫子的洞，一只虫子在里面进进出出，她都能拍到那个场景。然后，她还利用那个谷歌的谷歌不是有一个看那个图就能知道这是什么植物啊，这是什么动物啊，这是什么草啊花呀，你这么一个嘛，他用那个去学习，带着孩子一起去看外面就采景，然后一边学习一边拍这种短视频。他拍的特别好啊，他的流量比我的多很多啊，他也很开心，他也发现他的审美啊，竟然能够通过这种方式表达出来，我觉得也非常好。就是人与自然之间有这么一个交互的一个活动，所以我老婆也特别开心。然后我小孩呢，可能也开始感兴趣了，他也开始想拍了，就拍这种短视频啊，拍这种大自然风景的短视频，就拍身边的。所以这个确实是这几天发现的一个非常美好的一个好习惯吧。打算呢坚持做下去，就每天做一点点，就享受那一下，享受那一点点非常美好的时光，然后分享出来，也给自己的生活留下一些记录，就觉得非常的好。有些小小的感动嘛在那里。然后我和我老婆还会每天都会就是早上起来以后，先发，然后到了晚上的时候我们还会比一下，哎，今天你那个视频怎么样？我这个视频怎么样？我们会互相评论一下，互相点赞一下，互相就是借鉴一下，参考一下，就发现通过这个事跟我老婆之间的关系也更加的融洽了，挺好的。很开心，因为我不仅感受到了大自然的那种美好，感受到那种时间变换之下呀，季节变换之下，每一天，就算是同一个场景、同一个公园、同一片草地，都能发现很多不同的、有趣的、小小的一些变化和景象和景致，而且里面你不经意间就能发现里面一些小故事。就比如说我在拍油菜花的时候，就偶然间就经常会遇到一些小蚂蚁啊，或者小蜜蜂啊，然后还有那些在郊尾的那些昆虫啊，它们在
那里交尾的那些小小的那种昆虫的故事啊，你都能遇到。其实这也你在用短视频去拍的时候啊，去观察的时候啊，你就发现里面它是有故事的。你就通过这种方式啊，你就能发现大自然里面，在你身边这些自然里面，有许多故事在发生，很小的故事在发生。然后呢，你可以以一个观察者的角度去看它，然后把它拍下来，就觉得非常的有意思，而且这个景色非常的唯美，也非常的美。我觉得这个好习惯非常的好，而且非常的健康，它也不浪费时间，也不需要你花很多时间去剪辑啊或什么之类的，去编造，根本就不用，就是随机发生的，你就刚好在那一瞬间遇到了，然后你就拍下来了。你觉得非常的美好，你把它拍下来了，然后你再发出去，可能别人会觉得很普通，但是呢，其实你知道它里面是有一个故事的，会有一个特殊的一个情感在里面，就有一种特殊的发现在里面，这是非常让自己开心的啊。所以我现在特别能体会到那种到了季节的时候啊，背着相机啊、相框啊，去那个大森里面去拍摄鸟啊、拍摄花草啊、去采景的那些人，我觉得他们的兴趣爱好真的是很好的一种兴趣爱好，跟我们这个拍这种大自然的短视频啊是一样的。我觉得这样活得特别有趣有意思。而且我觉得这个好习惯大家都可以拍，就是你也不用特意的去拍呀，就是大家可以去尝试拍一下，用一个手机是吧？就每天拍一些短视频，你发生在你生活周边的一些人或者事，自己去观察，总能发现一些特别的地方，特别有趣微妙的一些地方，从那里面找到一些神韵，然后拍下来。我觉得这样你就能锻炼出一双发现美、发现生活、发现艺术、发现各种美好的那种非常锐利的眼光。好的，谢谢大家。我待会会把一些我做的一些短视频的一些比较精彩的一些片段也放上去，放在我这个视频上面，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把我这种快乐也分享给大家，也希望大家能养成跟我这样的好习惯，对你们应该的身心健康也是有一些帮助的。好的，谢谢大家，就聊到这里吧。祝大家晚安，拜拜，我亚斯米。Nobody does that.